神出鬼没的狙击手让英国士兵深感恐惧，身在明处的士兵时刻感到有一个黑森森的枪口在暗处瞄准自己，这种不安和恐慌四下蔓延，瓦解和动摇了军队的战斗意志。通常一个优秀的狙击手消灭一个敌人平均只用1.3发子弹，而一战时期普通士兵需要7000发子弹，越战时期击毙一个敌人则需要2.5万发。狙击战术的效益远高于常规作战方式，显示出独特的军事价值。各国纷纷发展自己的狙击力量。狙击手并不简单的等同于神枪手，除了他要打枪打得很准以外，更重要的一点就是狙击手自身的掩蔽和隐蔽。两个狙击手对垒的时候啊，这个相互之间的发现的什么，这个很重要。镜片产生反光，冰天雪地里你是不注意哈气，小草动一下，人家有几个人同时对那个目标，就那个点打几枪，有可能一枪就打到你了。狙击手一次都不能马虎，在掩蔽以后，连自己的鞋、衣服什么脸都不都要抹上，那么使自己伪装起来。伪装欺骗是狙击手的必要技术，既要善于利用自然条件和就变器材，也可以使用制式装备，如伪装网和吉利服。最初，苏格兰猎场的守护者牧人，为了记录鹿群数目或监视偷猎者，制作了一种奇特的服装——吉利服，把自己伪装起来。一战时，吉利服成为狙击手的制服。执行任务时，狙击手会根据自己的经验和地面环境对它进行改装。布条、麻绳甚至杂草都可以成为制作吉利服的材料。除了机枪和火炮用于反狙击，常见的应对方法还要派出自己的狙击手，以彼之道还彼之身。在战场上，狙击手之间的对决往往是技巧和意志的较量与考验。1943年9月，第二次世界大战中，19岁的约瑟夫·艾勒伯格原本是名机枪手，在纳粹德军第三山地师144列兵团服役。上战场没几天，他就发现机枪手的任务相当于自杀，要想活久一点就得趁早换个工种。一次意外的机会，他获得了一支苏联制造的莫辛纳杆1891-30型步枪。它发射7.62毫米大威力步枪弹，是一种射击精度非常高的步枪。二战期间，这种枪被大量改装成狙击步枪，供苏军狙击手使用。苏军十分重视狙击手的培养，1924年就已开始建立狙击手学校，不仅教授如何使用步枪和瞄准镜，还教隐身、自卫、进攻等战术。艾勒伯格试射时打得很准，被批准担任狙击手。在苏德前线，这就意味着等待他的将是高手对决。一次呢，艾勒伯格和他的一位同伴奉命去对付一名这个令德军士兵呢都感到非常恐慌的一个苏联狙击手。艾勒伯格和同伴仔细的开始搜索呢，应这个苏军呢狙击手可能藏匿的位置。可是几个小时过去了，一无所获。这个耐心，它其实就是狙击手不可或缺的素质。双方都在等待着对方犯错。在狙击场上，即便出现一个十分微小的失误，都可能瞬间搭上性命。就在一个纳粹德军士兵向战壕外扔废品的时候，苏军的狙击手开枪了。那么艾勒伯格和他的同伴呢，从这一簇草丛的这个轻微的波动当中呢，判断出了对手隐藏的防卫，
狙击手的生存法则呢，是绝不在同一个地方打两枪，他是马上转移还是留在原地，这是一个性命攸关的选择。欺骗是狙击手时常玩弄的把戏，苏联的狙击手上钩了，他犯下了一个致命的错误，就是仍然在原地打了一枪。所以埃勒伯格和搭档毫不犹豫地同时射击。士兵一旦违反战场生存法则，必将付出生命的代价。埃勒伯格在二战中活了下来，位列纳粹德国狙击手第二名。其实狙击手同机枪手一样，也是一个危险工种。斯大林格勒战役中，苏联狙击英雄瓦西里扎伊采夫击毙250名纳粹德国官兵，据说就包括11位狙击手。精心伪装，持久忍耐，巧妙计谋，精确打击，狙击战术凝聚了作战手段的精华。狙击手犹如战场上的幽灵，成为一种令人生畏的力量。但是狙击作战并非是一种常规作战方式，当十几万人、几十万人甚至上百万人卷入一场生死鏖战时，现代战争为人类呈现出最壮观同时也最恐怖的火力交响，让人肝胆俱裂，精神错乱。老兵能凭借枪炮声判断危险的远近、战场的形势，然后决定自己的行动，而新兵早已方寸大乱。1943年2月，在北非突尼斯卡塞林山口一役中，美军士兵听到一种陌生的枪声，就像撕裂布匹一般，伴随而来的是他们从未经历过的密集弹雨。2400名美国大兵被这种枪声惊呆了，象征性的抵抗后就惊恐地放下了武器。将2000多名士兵吓得目瞪口呆的，正是纳粹德国马格42机枪。它以每分钟1200发子弹的惊人射速，超越了二战时期各国生产的机枪，以至于盟军士兵惊恐地称它为希特勒原具。在堂堂正正的对阵中，烟火枪声既能对敌产生威慑，又能鼓舞己方士气。然而，战争并不总是如此喧嚣，战场也不总是如此广阔。潜伏突袭，短兵相接，特种战斗更需要悄无声息，收敛锋芒。枪声、烟雾加火焰，会让再好的伪装也化为乌有。枪嘛，是热兵器，因此射击时候呢，它的射击特征就要产生声光烟，